一盘盘炒饭送上桌，动筷子的人相当慎重，原来他们是肩负重任的评审，要来评断炒饭的高下。开心的高举双臂欢呼，宜兰罗东的餐厅业者打败群雄，以三杯鸡炒饭夺下台湾炒饭王大赛东部地区美味经典组的冠军。回到他们店里，这三杯鸡炒饭早就是老顾客必点精选。新鲜蛋液加上鸡肉拌炒，掌握米酒、酱油跟麻油的完美比例，让炒饭色香味俱全。客人就会觉得说，如果把三杯鸡这个口味做成炒饭，不知道会不会很好吃，我们就试着去研发看看。无心插柳，一试天下知。而同样获奖的还有他，用料豪华，土鸡蛋、飞鱼卵、龙虾跟三叔堪称山珍海味。秘密武器还有这一池池的土肉桂粉。土肉桂其实感觉有点像我们在喝咖啡的时候，卡布奇诺上面的那一层肉桂粉。这道龙虾卡布奇诺炒饭果真抓住评审的胃，跟池上乡农会都入选创意潮流组。接下来还得进行全国各区决赛，最后的赢家有机会做成调理包上市，让民众都能品尝到这炒饭王的手艺。